我去，这么牛的吗？真的是原版的音效哎。Hello， 观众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木川。那么今天这期视频呢，我们来给大家评测的就是这一盒，我花了80块钱买了一个这个全新的国产的卡梅莱的 XC 的腰带。大家对这个国产腰带应该已经很了解了，它呢是一直都不推荐购买的，因为首先它是盗版的，再一个它这个音效啊基本上都是狗叫音，然后质量还不怎么样。但是这一次这个 XC 的腰带，据一些买过的小伙伴跟我讲，它这个卡带是这个原版的音效，就不是狗叫音了，那我就要买一个来看一下了。先跟大家来看一下这个盒子吧，盒子基本上就是沿用一些 EA 剧中的图片，包括一些 XC 的玩具图来凑出来这个盒子。反面呢就是一些正版的玩法说明啊，基本上都是用的万代的图啊。然后这个厂家呢叫 LM， 不认识。反正这个盒子呢就是一个这样的盒子，比这个正版的腰带要小一点。OK， 我们直接来看这个成品。首先呢是这个腰带主体，有一说一啊，你这个塑料偷的是真的有点离谱了，你哪怕给它盖上一层，对不对？这个就看的实在是有点离谱了。然后本体的大小呢也是比这个正版的小了很多，这边这个贴纸啊跟之前那个版本是一样的，都是贴反过来的，因为担心版权问题嘛。然后后面的这个腰带啊是国产御用的这个尼龙绳带，可能这个长度还没有 DX 的长，放一边。接下去呢我们来看它这个标配的紫麦卡带，这个卡带的大小呢应该是比万代之前做那种小的10万可能要稍微大一点，应该是他们自己开模做的。我们来听它这个音效啊，据说是原版的。好家伙，这个真的是原版的音效啊！可以的，它这个音效真的是原版的，但是这个喇叭真的差到离谱，简直是全损音质。它这个喇叭真的太差了，到这边我已经不建议大家购买了。就是当时啊，我想着如果这个卡带的音效是原版的，一些囊中羞涩的小伙伴可以考虑听一下这个音效过过瘾。不过这个音质真的太差了。我们来看下一个卡带啊。这个卡带呢，其实它是就是用这个飞彩的音游卡带来改的，但是贴纸包括这个金卡的这个涂装依旧是用的这个 Mighty 的，可能是为了省钱。哎，有点整不明白这个卡带了。我感觉它这个音效是乱加的。我们直接来联动一下这个腰带吧，这个玩法也不一样，来给大家看一下，据说是这么玩的，这样是没有用的，要这样。好家伙，直接和正版的反过来。然后的话，这个卡带我之前试过联动了，联动不上，可能是因为我买到的这一条是个残次品吧。我在用这个音游卡带的时候就不能像这样联动了，就完全联动不了了。可能是我这一个买到残次品了。反正呢，看到这边大家都已经知道了，80块钱买这个东西真的没必要。这个盗版之所以呢有人会去买，就是因为它这个音效是原版的。不过呢，它这个所谓的原版的音效，真的这个音质有点太差了，所以呢，我不建议大家购买啊。今天这一期视频呢，差不多要到这边结束了。国产腰带呢，还是不推荐大家购买，这个腰带的音质真的有点太差了。OK， 如果想看更多国产腰带的视频呢，大家也可以告诉我。大家下次再见，拜拜。